没爱心这边，你当然已经去 Apex 了，是不是？这辈子今天第一次知道有蛋卷。原本看到那个图都滑过去，不愿意进来，没爱心，我要去日马了。你现在去换睡衣，等等，直接变300。OK， 好，没关系，好啊。我今天本来今天开开心心要跟你们分享一下韩国的旅程，发生了什么有趣的事情，因为我都没有开台嘛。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有趣的事情。人真的很夸张哎，